州科索沃村庄瑞斯特里卡受到雪崩击困了一天之后，前几天村民和救援者成功地从雪堆下救出了一名6岁大的小女孩。而这场在星期六发生的雪崩，目前已经造成9个人死亡。小女孩被埋在10米深的雪堆下，当村民和紧急救援人员帮助刨出被埋在雪堆下的住房时，欣喜地发现这名6岁小女孩还活着。星期六在科索沃发生的雪崩掩埋了15所住房，不过其中只有2户家中有人。由于严寒的气候条件，救援团队无法抵达靠近科索沃、马塞多尼亚和阿尔巴尼亚边界的地区。过去2周，欧洲严寒天气已经造成500多人死亡，部分地区气温降到了-40度左右。在科索沃的邻居黑山共和国，大雪阻断了大部分铁路交通，并已造成3人死亡。北部地区50多人受困超过2天。为此，当局星期六宣布了国家进入紧急状态。在波兰，由于严寒气候，一天里便有20人死亡，这使得波兰人在这一场严寒中死亡的人数超过了100。内政部发言人表示，最近的罹难者会由于严寒冻死，或由于加热器故障导致火灾窒息而死。气象专家估计，严寒天气有可能会持续到2月底才会结束。新唐人记者曾文先综合报道。